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希拉。今天我要唱的这首歌有一个很感人的故事。15年前，一辆有2车聚会，在那一刻，一对夫妻将2岁半的儿子高高举起，还在安然无恙，但爸爸妈妈却永远离开了这个世界。这个孩子是父母唾弃的一个妻子，他在好心人的帮助下开始了新的生活。听到这个故事，我哭了，因为从小到大都是父母在支持我，每一次表演他们都逼着我来梦想新搭档唱这首歌，就是希望来自不同的国家的我们共同夺取听障儿童的希望。宝贝们，再等一等，天就要亮了。那是一个秋天，风儿那么长绵，当我想起他们，他双无助的语言，又在那美丽曾经上班的地方，我听到一声巨响，正车上哭。就是那个秋天，再看不到爸爸的脸，他用他的双肩托起我重生的起点，黑暗中泪水沾满了双眼。不要离开，不要伤害，我看到爸爸妈妈正这么走远，留下我在这陌生的人世间，不知道未来还会有什么风险。我想将紧紧抓住他的手，妈妈告诉我希望还会有，看到太阳出来，妈妈笑了，天亮了。这一个夜晚，天上星星点点，我在梦里看见我的妈妈，一个人在世上要学会坚强，你不要离开，不要伤害，我看到爸爸妈妈
要紧紧抓住她的手。妈妈告诉我，希望还会有看到太阳出来。天亮了。是我在这陌生的人世界，我愿为他建造一个美丽的花园。我想要紧紧抓住他的手，妈妈告诉我，希望还会有看到太阳出来。他们笑了，天亮了，看到太阳出来。他们笑了。